给我追，别让他跑了！你跑不了，别跑了，站住！快追，快，快！美女，有什么可以帮到你啊？老板，我想当一样东西。好啊，死当还是活当？这两枚玉佩。小姐。 你这两个东西玻璃来的，你说什么？你这两个东西玻璃来的，我不生。怎么可能？这可是我家祖上传下来的。听说将这两枚玉佩合在一起，就能打开时空之门，回到过去。哇，你真是越说越过分。就这两块烂鬼玻璃合在一起，就能穿越时空？我不信。 这么离谱，真穿越了，穿越到大华国，父母身亡的傻子身上。田查饭，出来领媳妇了，快点儿！看什么？赶紧的。 不好意思，我刚没听清，领什么？领媳妇了？我们华国人丁薄，用发媳妇的方式催促人口，这国策都好几年了。哎，赶紧的，发完我们去下一家了。这实在太人性化了。啊，对了，那个不满意的话，七天包退换吗？一个傻子，给你个媳妇就不错了，还挑肥拣瘦的。哎呦，不要不要，我们走了。嗯，不要。走，下一。 哇，上天对我真是不薄，这么漂亮的女人给我当媳妇儿，哎呦，身材还这么好。姑娘你好，我叫徐秋。你想干嘛？ 我不就是想跟你握个什么？你有必要这么对我吗？你握手，你想亲我吗？你再敢对我做出什么事情，我就要了你的命！亏你长得这么漂亮，脾气这么硬啊，白瞎了这副皮囊。哎，你再敢看我，我就把你眼珠子挖出来。这大华国怎么也有龙凤玉佩啊？难道这里还有另外一块？合在一起也能穿越？我再看看。 你还敢看？姑娘，你误会了，我就想问一下那个玉佩的情况，它是不是还有一块凤佩，合在一起它就能穿越回去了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这个玉佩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这你的东西你不知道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家里人在哪？家住哪？要不要回去问一问？我叫什么名字？家住哪儿？我记不起来了。 难道是个傻子？快追！快，在那儿！怎么了？碰瓷啊你？你把我鲁智子，你郁何伟？脾气怎么这么暴躁啊你？ 谁鲁你了？是官府把你许配给我当媳妇了啊！呸，分配。 分配给你当媳妇儿，是啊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你的相公，你得给我洗衣做饭伺候，还得给我生孩子。你的生孩子？我告诉你，你胆敢再靠近我，我就要了你的命！哼，谁稀罕靠近你啊？你以为你是什么香饽饽吗？来，门在那，快走，求你了。秦傻子，哟。 你这儿还有个这么好看的女人啊？嗯，哦，原来是知府公子。你来我家干啥？秦霄啊，其实你不用对我这么大敌意。我和你爹合伙做生意，亏钱了，他自己想不开自杀，这可跟我没关系啊！放屁！明明就是你设计陷害我爹，要不然我爹怎么会自杀？哼，我警告你，不要乱说话啊！我可没骗你家钱。看到那个门了吗？我家不欢迎，滚出去！ 让我滚！你记不记得你爹欠了我10000两银子？虽然他死了，但是
负债子偿，这笔钱就由你来出。明明是500两，哪来的10000两啊？有剩！喂，干嘛？钱是半年前借的，怎么？不要利息？我告诉你，要么现在还钱，要么你可以拿这个小娘子来抵一些债。 我爹的债由我来还，你离他远一点。就凭你，你拿什么来还？告诉你，你把这个小娘子交给我，我就能让你少还1000两银子。好好想想吧，小娘子，来，来跟我回家吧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爹可是云城知府，竟敢这么对我，来呀，把他给我抓回去，我要好好的折磨他。哎呀！ 给我上！少爷，没事吧？给我滚开！好你个姓秦的，竟然联合女废贼来害我！我不会饶了你们的！杨斌，不就仗着你爹是知府，你才横行霸道吗？我告诉你，过几天乡试，等我考中了。 再回来娶你一个你爹俩！就凭你，一个傻子，还参加乡试？你不会真以为你能参加乡试过了吧？我告诉你，我爹可是乡试主考，那谁过都是他说了算。呸！你以为乡试是你家产业呀？真的是我家产业。告诉你，有我在，你这辈子别想通过乡试。还有，欠我那10000两银子，一分也别想赖。少还1天，利息就多1000。 你好烦哦，有话好多。算你走运，我不会饶了你的。走走走走，快走快走。有种你别跑啊！我要离开这里。你认识这边的路吗？你要往哪儿走？那你送我走，否则我就打死你。你可真够暴力。送你可以，你得告诉我你家在哪儿吧。我说了，我不知道。那我怎么做？拜拜。哎，我饿了，你给我弄点吃的。 不许动手脚，否则我要你命！你可真够暴力的。我还需要双鞋。启禀王爷，我们重创了女帝，但是她却不知所踪。这个废物，这么多人却刺杀林芷溪，还让她跑了？属下该死！现在不是论罪的时候，马上放出所有眼线，一定要找到林芷溪。是，王爷。 属下明白。我有没有告诉你，你胆敢再靠近我，我就要了你的命。陛下，千万不要误会，整件事情不是你想的。岂有此理！你做人为人处事，有时候不要欺人太甚。你一天打了我3次，有时候出来混要给大家一点台阶下吗？看什么？你以为我打不过你是吗？ 那我本身我就是跆拳道冠军，螳螂拳我也有几分造诣。说句不好听的，我双手双脚绑着，用舌头都能打死你。总之我不管，今天你一定要给我生孩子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啊，我想了想，我觉得你说的有时候还挺有道理的。我决定尊重一下你的意见，好吗？没人比你吧？ 怎么会呢？我最讨厌第一次见面就发生关系了。再敢说话，就剁了你！
我的女儿你也敢碰，找死！哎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！大胆逆贼，竟敢自杀这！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说他们居然真的是来杀我的。 你到底是什么人啊你？我不是说了吗？我不记得了，你赶紧去把那两个黑衣人处理了，别让人发现。不是，凭什么我去处理啊？人家是过来自杀你的。有问题吗？我没问题，我这就去处理。谁？谁？陛下。 我总算找到你了，玉英，拜见陛下，吾皇万岁万岁！万万岁！行了，起来吧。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玉英最近一直在云城查找您的消息，却见两个黑衣人鬼鬼祟祟，便跟了上去。却不想陛下您在这儿。陛下，您可有受伤啊？我没事，你现在立刻去查，到底是谁要置朕于死地？陛下，您不跟我回宫吗？我若现在返回，我在明处敌在暗处；我若躲在暗处。 更能方便我们查找，顺便可以体察一下民情。那陛下您保重，玉英这就去查。玉英，你派人去探府衙，让云城知府好好管教一下他那个儿子。您说的可是要命？中午之时，我见到他待了不少衙役，气势汹汹的往这边来，我怕他有碍于奴婢，所以我让人把他们给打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不必再警告了。顶你个肺呀、啊！打我不说。 杀了人也叫我去买，我要不让你给我生十个八个孩子，怎么弥补我肉体和心灵上的创伤？你说什么？唉，没什么，什么都不想说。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十分不便。嗯，今天我睡床，你睡这儿。什么？大姐，是我家啊。 打我，让我干活，把我轰出去，我还得管你饭。真是没天理！我怎么这么贱呢？我，大姐，吃饭了。你就给我吃这个，有这个吃就不错了。再过两天呀，西北风你都喝不上。你就打算这样天天混日子？你不还欠着知府儿子的钱吗？是啊，我刚来这个世界一天，没来得及干大事业。至于姚斌的钱，我一定会还。而且。 到时候我科举高中，当了官，好好收拾他。就凭你还想做大事，还想当官呢？啊？怎么，你不信啊？姚斌叫你请傻子，我想是有他的道理。你还是老老实实做你的平头百姓。不过如果你顺我的意，可能我会帮你还债。哇，好，那你就等着看看我能不能做到。你叫我干净的布吗？干什么？ 要你管，赶紧拿来！你不会来月事了吧？要不要我帮你看看？找死！我去。你要我找干净的布，不会是想拿来做月事带吧？ 顶你个肺啊！干你娘！我只是关心他一下，动不动就打我，没家教，泼妇！你说什么？我什么都没说啊！
你要再敢打我，我就脱裤子让你羞愧而死！你胆敢再说秦博宇我的话，我就把你阉了当太监！哼！丢个月氏带鬼鬼祟祟，以为我没看见呢？哈，我还在想做什么项目好呢。这月氏带卫生巾，它不就是个好项目吗？那个东西，几层棉花。 缝起来，消下毒就能用了，不知道比月氏带好多少倍呢。<笑>啊，我得看一下这个年代女人用的月氏带长什么样子，相差太多的话，估计不能被接受。哎，我去找一下泼妇的那条。嘿嘿嘿，这个傻子鬼鬼祟祟的，我倒要看看他到底想做什么。 哎，没道理啊！这附近只有这里还算隐蔽，那泼妇把月氏带丢这儿了，我怎么找不到？不会埋起来了吧？啊！还真埋起来了！哎呦喂，自以为自己属王八的，月氏带是他下的蛋呢，还有掩盖气味。<笑> 哎呀！原来你想用这个做生意了，你怎么不早说？不跟你说话了？你还来？能不能换一边？你个头！你个头野驴似的，我还没提这事就被你打成半身不遂了，我敢提吗？你再说一遍试试。也许你是这个世界上最美丽的女人，狗嘴利吐不出象牙。我问你啊。 你虽然有这个想法，但这个东西批量多，需要不少人。根本不需要什么银两，我做出一个便是。做一个？啊？你知道什么是投资人吗？不知道。哎，看你长得这么漂亮，脑袋跟个屁股一样，没有用就捐给有需要的人。投资？啊！你真的要去相识啊？ 那是当然，我不仅要赚大钱，更要参加科举，这叫一心二用。拉投资人都不知道这东西是怎么赚钱，只有傻子才会投入大量的钱。至于乡试嘛，如果有个倒数吧，你一定保证。不用打击我，告诉你，我不仅能赚大钱，更能榜上有名。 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，明天我就让你狗都不理。我走了，泼妇。你参见女帝陛下，人查到了吗？玉英无能，还没有线索，那就继续查。如果查不到是谁要害朕，回京的路上会十分危险。玉英遵旨。等等，陛下有何吩咐？等乡试结束，你去贡院，把所有的考生的卷子带回来，给朕看。 陛下，乡试还需要您亲自过目吗？我只是想让某些人难堪而已。怎么办事的？这还不放出来？谁呀？这是？谁呀？这是？谁呀？这是？哦，哎哎，还没开始呢。对呀，没开始。哟，这不秦傻子吗？秦傻子。哎呦！ 这不秦傻子吗？咱出了名的秦傻子呀！把屎能当成饽饽吃呀！哎哎，他是我也知道。有人亲眼看见他吃屎，结果呢，都被恶心的回家住了一个月。这种人都能来咱们贡院啊？咱乡试的门槛越来越低了，就是。听见别人怎么评价你了吗？我要是你啊，我就在这撒泡尿，把自己给淹死了。哎呦，我不想再有这些二逼说话。 今年的借缘一定是，<笑>借缘就凭他一个傻子，<笑>吃屎的还借缘，吃屎的借，想想就想吐。就是，大华城是没人了呀，还当借缘？<笑>燕雀安知鸿鹄之志？<笑>小雀儿还鸿鹄，小麻雀儿，米粒蜘蛛也敢与日月争。乡试开始。 考生入院。还记得之前跟你说过什么吗？你又想狗叫什么？告诉你，有我在，别说是借缘，你连榜都上不去。
你可别忘了，我爹那是贡院主考哦，今年的解元只能是我的。嗯，哼，神经病。陛下，他们出来了，把所有考生的卷子拿给我看。嗯，哎，这次考试太难了。是啊，真是妈的，这个年代的考试真变态，三天时间吃喝拉撒都得在考场里，心理素质差点的不得死在里面。姓秦的，你欠我的钱该还了吧？再过几天还你五百两。哎，一共是一万两。你把借条拿来。你这是在找死。没有借条我们一文钱都别想拿到。你秦公子。哎呀孙员外。秦公子你总算是出来了，我在这等了您半天呢。能能能，这是您的分红啊，总共是三万七千两。这么多钱。孙员外，我就说那生意赚钱吧，您放心，用不了多久您就是这云城第一富豪。都是托了秦公子的福啊。这几日啊，我安排人加班加点的生产啊，这东西一问世立马就被抢购一空啊。秦公子，哎，您先点点银票的数量吧。哎，用不着，这么点信任我还是有的。讲究。好，告辞。慢走。你们做的是什么生意啊？怎么这么赚钱？关你屁事啊。这是欠你的五百两，咱们的债两清了。我说了，你欠我的是一万两，加上五天的利息，一共是一万五千两。放屁！你要不把欠条拿过来，这五百两银子你也别想要。你哎，天琴呢？你最好是把你的生意告诉我，不然你会倒霉的。我倒你爹的霉啊。姚二，你算计我爹的事情我还没跟你算账呢，你等着，迟早我会报复。小琴呐，你敢跟我作对，我饶不了你。回陛下，都在这儿。人之乱犹夺其时，人之危矣犹竭其力。短短十六个字却道尽了百姓和官府的矛盾，这是谁写的？这怎么可能？陛下怎么了？这竟然是秦霄写的。这内容包含了御法之弊、科举之错，甚至连耕种和治水的方法都有，别人都叫他秦傻子，这分明是国之栋梁啊。是我们犯错了。陛下，您打算怎么办？先带回宫，然后鹦鹉留在身边。伯父，我回来了。这小牛去哪儿了？也不是出去瞎转找不着家了吧？姚斌，你想干什么你？天琴的，我是不是说过你会倒霉的？现在信了啊？哦，想抢我的生意是吧？这也不傻呀。是、啊、怎么都叫他傻子呀？对，还不赶紧把你的生意告诉我，否则哎，弄死我是吧？没准老子还能再穿越一次，说不定还能回去呢。说的什么鬼话呀，给我狠狠地揍他。什么现在愿意说了没？妈的，别给我狠狠地打，折磨死他。有秦霄的消息了吗？回禀陛下，他被姚斌绑走了，
他好大的胆子。秦霄怎么样了？这个御营不知，探子无法进入到牢房之中。林承之比这是远的。陛下，我现在就把那小子收拾。还有林承之，等等，这两个人你先不要动。陛下，秦霄可是栋梁之才，若有好歹，那可是咱们大华的损失啊。所谓栋梁，不仅仅是在试卷之上，生活中也应该是个厉害的。云城之府和他儿子就交给秦霄自己。如果他被困，那就说明他也不贪大。秦霄一介平民，如何斗得过关？平民吗？那就给他一个试验，这也算是我对他的考验。你先去办这事儿，切记不要暴露身份。是。秦霄，都打了你三天三夜了，你还是什么都不说。你这嘴，姚斌，我保证你会死的。我只知道你一定会死在我的前面，你会死在我的前面。少爷，上差来了。什么上差？不认识，但他拿着不认字衙门的令牌。秦霄，你的狗运可真好。见过上差，不知上差有何吩咐？我奉布政司衙门之命，前来宣布高仲戒元之事。啊，原来上差是为此事而来。上差大人，请移步，此处阿扎，待我更衣之后再行宣布。你换什么衣服？仲戒元的又不是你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那还能有谁啊？无需多问，等下便知。这。你们竟然把他伤成这样！大人认得他？大人，你有所不知啊，此人乃是本地有名的江洋大盗，无恶不作。他可是叫秦霄。大人怎会知晓？今年相识的戒元，不会就是他吧？没错，今年相识的戒元就是秦霄。没错，今年相识的戒元就是秦霄。这不可能，绝对是搞错了。堂堂戒元竟然被你诬陷成江洋大盗，还抓进牢笼，如此虐待，这成何体统？这不可能，傻子怎么能当戒元呢？大人，我爹可是主考。你是谁啊？我是布政司衙门的，特来宣布你是今年相识戒元。我可真中了戒元。哼，中了戒元又能怎么样？那还不是个秀才。姚斌，我会亲手宰了你，就跟杀鸡屠狗一般。凭你也配？中举了，不过也只是个秀才。对了，我有一事宣布，从今日起，秦霄就任知府衙门的师爷。这据我所知，布政司衙门貌似没有委任官员的权利吧？师爷又没有官阶，你若不满，自己去布政司衙门说。哎，多谢姑娘相送。哎，无需多谢，等你伤养好了就去知府衙门报道吧。好。不，你怎么被打成这样？没事啊，迟早我会找回来的。阿君，我高中戒元了。真中了？中了。为了庆祝我当上戒元，特意给你送来一个礼物。等等等等。你布政司那边的人怎么会到牢房里去宣布这件事情？的确如此，这是公文。公文是真的？真奇怪，布政司那边的人怎么知道秦霄关在咱们府衙的大牢？一定是有人走漏了风声，我会查清楚的。爹，
这布政司衙门的人让秦霄来咱们的府衙当师爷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我得托人到布政司去问问。嗯，不过秦霄的生意我还没有得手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他到了我的手下，想怎么拿捏他就怎么拿捏他。哦，嗯，怎么样，帅不帅？你伤势已经痊愈，得去衙门做师爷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我要去当师爷？不是你说的吗？没有啊，我只告诉你我中了戒缘之事啊。哦，那就是从外面听说的吧。哦，哎，对了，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说。帮我生个孩子呗。嗯，这布政司为什么会叫我过来知府衙门当师爷？这姚儿跟我是死敌，他爹是知府的知县，无布政司人，想对付姚广志，让我过来找证据。啊，秦师爷，见到知府大人，为何不下跪磕头？他是要给我下马威啊！本朝律法规定，身具功名者可见官不拜，你们可别忘了，我可是当朝戒员。戒员又如何？我让你跪就跪。知府大人，这里谁说了算？自然是本官。既然是大人说了算，那你儿子在这里狗叫什么？他可有担任府中任何要职？秦霄，你敢骂我？明明是知府衙门，却任由一介白丁在这里乱叫。知府大人，你是想把你的官位还给你儿子？秦傻子，你犬子之所以会出现在此，是受了本官的命令。他现在带领的是通判的职位。秦霄，听到了没？我是知府大人聘请的通判，你若再不下跪，我就治你一个不敬之罪。来人啊，给我打！慢着！来人啊，给我打！慢着！大人，可是要对我动刑？有何不可？通判乃是从务品官，知府衙门要雇用通判，必须经过巡抚衙门的同意，需上报由巡抚衙门审批同意后，方可雇用。大人，可有审批的流程？一个小小的师爷，没官没品，有什么资格过问？我是没资格。哎，不过我记得本朝律法规定，担任通判的人必须身具功名啊。啊，我没记错的话，你好像连乡试都没过吧？你有什么资格担任啊你？陛下，您打算怎么办？秦霄中计。玉英，立刻张榜出去，把姚兵落榜之事宣扬出去。是。秦师爷说的是啊，倒是本官忽略了。现在本知府宣布废除姚兵的通判一职。秦师爷，本官命你天黑之前完成，否则杖责一百。完成你老爸完成？姚广志，分明是想玩死我是吧？大胆，你敢辱骂本官，来呀，我重打一百棍。你敢辱骂本官，来呀，我重打一百棍。你爹，有人鸣冤。秦师爷，我们先处理此事如何？好。草民杨进拜见知府大人。杨进，你有何冤屈？速速说来。报告大人，一个时辰之前，草民妻子离世，被董其成强暴致死，今后他又将我五岁的小儿活活摔毙，之后他还让他的家族暴打草民，请大人为草民做主啊！
你说的可是城北的董员外？没错，就是那个畜生。你说董员外强暴了你的妻子，摔死了你的儿子，可有凭证啊？一个下有更几人作证，还有他遗落在我家的扳指，大人看。那就传董其成还有证人上堂。小娘子，我来了。大人，齐城，你这个畜生，还我妻儿命来！齐城，你这个畜生，还我妻儿命来！大胆杨进，竟敢扰乱公堂！来呀，给我重打五十！大人，你这是要维护罪犯吗？什么维护罪犯？钱师爷，你休要心口胡言，否则我对你也不客气。齐城。一个小小的师爷竟然敢质疑知府大人，你这是在找死！我心口不言，案子未审你就重责原告，摆明了要把原告打成重伤甚至打死，这个被告就可以安葬。是在维护罪犯，你又是在作死！你放屁，这案子还没审，你凭什么说人家是罪犯？姚斌，不过一介白丁，你并非官府重任，你有何资格站在这儿？知府大人，你这是在挑战我大法的律令。此事本师爷已经通通记录在案。你灵儿，退下。爹，退下。秦师爷，现在你满意了吧？还请大人审查此案。董启成，先由杨进状告你在一个时辰之前强暴了他的妻子，摔死了他的儿子，你可认罪？回大人，草民不认，杨进纯属诬告。启成，你这个畜生，你敢做梦敢认，你连畜生都不如。杨进接受，本官不让你说话，你便不要作声，否则本官便也扰乱公堂，重责你三十大板。大人，一个时辰之前草民正在家里喝茶，此事草民的家丁可以作证。那这个你又有何解释啊？草民的扳指怎么会在这里？是杨进给我的。这扳指呀，几日前就丢了，没成想被杨进偷。原来这个扳指是杨进偷的。这扳指是董其成行凶之时落在我家的。大人，我让你说话了吗？大人，杨进是草民家的长工，平日里经常勾动你，上次被草民发现偷了一串铜钱，倒打一顿，却不想怀恨在心污蔑于我。杨进，可是如此？董其成他污蔑我，看你的样子就不像个好人，董员外不会平白无故的冤枉你。李勇，杨进说你看见了董员外行凶杀人，可是如此啊？启禀大人，小人未见。是杨进给了我十两银子，让我陷害董员外的。李勇，说什么？李勇，你那你明明看杨进，我们虽然做了这么多年邻居了，但是那种丧天理的事儿我也不会干。你的妻儿明明就是你自己杀的，却诬陷给董员外，还想讹诈他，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。本案已经审理清楚，杨进残害妻儿，陷害董员外，本府宣布董员外无罪释放，杨进打入大牢，等待秋后问斩。回堂。
等等，秦时雨，你有什么问题吗？知府大人，你就是如此审理案情了？有什么问题？你这是在草菅人命！本案人证物证俱在，本官审的丝毫不差，一丝不差。这是一起杀人案，你既不走访现场，也不找其他人取证，单凭这两人片面之词，就将原告打成被告，你这不是草菅人命是什么？人证物证俱在，什么现场？苍天不公啊！苍天不公啊！让我遇到这么一个狗官，竟成杀我妻儿，最后却把罪怪罪于我，天理不公，天理不公啊！大胆杨进，竟敢辱骂本官，来呀，我重打五十！等等，我看谁敢动！秦霄，你不过是个小小的师爷，大唐之上，本官最大，狗官！你诬我害我妻儿，言谈真凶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杨进畏罪自杀，你们把他的尸体扔出去。姚广志，你如此明目张胆，就不怕遭到报应？报应，只有你这种傻子才相信那种东西。秦师爷，你最好明白一件事情，公堂之上本官最大，我说什么就是什么，我就是冤枉杨进，你又能怎么样呢？哟，秦师爷回来了，做得怎么样？我不干了。才一天的时间就被赶回来了，你可真的是很差劲。差劲的不是我，而是那个狗皇帝。你说什么？狗皇帝养了姚广志这么一个狗官，草菅人命，无恶不作。你知道今天在衙门里发生了什么吗？姚广志这么一个狗官，明目张胆的冤枉一个妻儿被害的百姓，令人气愤不已，自杀了。这狗官的确该死，可这与皇帝又何干？何干？如果不是皇帝，一个小小的知府，他怎么敢如此的猖獗？朝廷不公，那我就用我自己的方式解决，替天行道。你要做什么？这你就别管了。玉英拜见陛下。你去帮我盯着秦霄，看他到底要做什么。是，陛下。哎，等等，不管他做什么，只要没有危险，都不要阻止。玉英明白。爹，这董员外的手笔可真不小，这一出手就是10000两银子，真不愧你帮他呀。若没点好处，谁愿意去做这种事情？哼！秦傻子，你敢绑架我，赶紧给我放了，我打断你的狗腿！秦秀，你知道绑架朝廷命官是什么罪名吗？王狗，你想死不成？秦秀，你想干嘛？当然是为杨进报仇啊！秦秀，杨进是自杀，你我都亲眼所见，与我父子何干呢？何干？如果不是你冤枉杨进，他怎么会羞愧自杀？杨进刚刚死了妻子，伤心欲绝，他把妻子报仇的希望都寄托在你的身上，可你活活逼死了他。秦霄，你要干嘛？小兵，你忘了我在地牢里跟你说过的话吗？什么？我说过，我保证你会死得很惨。秦霄，你敢杀我？你打了我3天，就这么杀了你，未免太便宜你了吧？我会不断折磨你。秦秀，你要杀了我们，朝廷不会放过你的。朝廷？如果你心里面还有朝廷，你就不会做出如此丧尽天良之事。放心，很快我就会送你儿子跟你一起上路。
秦爷，秦香，不，秦爷，秦爷，我求求你，我知道错了，秦爷，饶了我吧，秦爷，我知道错了，秦爷。当初在地牢那样对我的时候，你怎么不饶了我？如果不是不正思来人了，我恐怕早就被你弄死了。哎，你忘了我爹是怎么死的吗？秦秀，秦秀，你不要再伤害我儿子了，有种你冲我来！秦爷。秦爷，我爹他都说了冲他来，我要举报我爹，他不仅害死了杨锦，还有村中的李寡妇和他女儿。姚广志，你生了个好儿子呀，为了保全自己的性命竟然出卖你这么一个父亲。呸！还有秦爷，我爹还对老百姓下手。三年前我爹他抓了一批江洋大盗，其实那些都是普通百姓。秦爷，我爹是个十恶不赦的狗官啊。秦爷。姚斌，你做得很好。秦爷，谢谢。秦爷，秦爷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饶了我，我一个对不起。饶了你啊，就不太可能了。下辈子做个好人吧。秦霄，秦霄，你竟然杀了我儿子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。做鬼都不会放过，这句话好像还挺熟悉啊。我乃云城知府，杀了我，朝廷定会诛你九族。抱歉，我已经没有九族了，我唯一的亲人已经被你儿子坑死了，你啊，就跟他一起下去吧。等等，你若放了我，我的钱都给你。哎，杀了你，你的钱也都是我的。启禀陛下，秦霄将云城父子给杀了。哦，那他还真是胆大妄为。需要玉英把他抓回来吗？抓他做什么？我正需要一个胆大之人帮我打开朝中格局，他或许可以。陛下要让他入朝为官？入朝是一定的，至于官嘛，玉英，明天一早我们启程回京，临行之前你去传朕的旨意，命秦霄不日入宫回京。那个泼妇去哪儿了？也不是走丢了吧？不行，我得去找找。秦霄，接旨。哎，你不是不正思的吗？来我家干嘛？接旨是皇帝的旨意。小二，给爷爷上壶茶，再拿几个拿手好菜。哪来的土包子，竟然跑到文言楼来吃吃喝喝？这里不是酒吗？此处乃是京城文人吟诗作对之处，想吃饭喝酒滚到别处去。不就走错地方了吗？至于这么冷眼相对吗？我看你们呀，也不像什么文人，狗人还差不多。你给我站住！有事？你说谁是狗人？谁搭腔我就说谁。你林公子和一个乡下人动气，实在是有失身段。子瑜小姐所言极是，跟这种人啊不值得。行，乡下人怎么了？你们吃的不都是乡下人供的吗？没有乡下人，你们早就饿死了，还吟诗作对。如果狗会说话，做的事都比你们强啊。你敢羞辱我？你可知今日这里聚集的都是京城文坛名士。听你的口气好像是会作诗，那不如就做上两首。我想看看你有没有狗做得好。子瑜小姐，你就太抬举他了，乡下来的土包子恐怕连诗是什么都不知道吧。既然小姐邀请，那我就做上两首又何妨，只是这么做呀没什么意思，添点彩头吧。你想赌什么？别的东西也没什么劲，就赌银子吧。一局一万两，谁赢了谁拿走。一首诗一万两，你能拿得出来吗？我看你全身上下加起来连十两都没有吧。
你要是不敢赌，你就直说。哎，不过以后可不要自称文人啊，否则啊，我都替你丢脸。这个乡下人啊，不知道死活，敢跟林公子对视，你是来找死的吧？从外地来的，肯定不知道林公子有京城第一才子之称，否则他会立马跪到林公子面前，下跪赔罪。既然你想送钱给我，那本公子便陪你谈了。子瑜小姐，这场比试便由你出题。今日我们来此，除了吟诗，亦是饮茶。那不如就以茶为题，古诗一首。子瑜小姐，此题甚妙。林某不才，便由我来先做吧。北苑春风，风物园地，万里明洞金关。碎身粉骨，公和上凌烟。诸位见笑。土包子，我做的诗如何？土包子，我这诗做的如何？勉强算得上首诗吧。我呸！林公子乃是京城第一才子，他顷刻间能做出一首茶诗，此等睿智，能是你可比的？兄台所言不错，林公子不仅才思敏捷，所作之诗更是意境之高，尤其是那句“碎身粉骨，公和上凌烟”，简直是神来之笔。凭这个土豹子，怎么能跟林公子相提并论呢？就这啊？喂，土豹子，该你作诗了。我看你这个样子是做不出来了，你还不如主动认输呢。不错。若是你跪下向林公子赔罪，也许林公子会大发慈悲，会免你一些银两。想我认输？你们还没资格。听好了，侍卫年来薄似纱，谁令骑马克金华，小楼一夜听春雨，身向明朝卖杏花。这个土包子还真会做事，不过他做出来的东西太过于肤浅。还什么侍卫年来薄似纱，狗屁不通。林公子，他们不懂这首诗的含义，你应该是清楚的吧？只是短短四句诗词就道尽了人间冷暖，世态炎凉。林公子，这一局貌似是你输了。子瑜小姐所言不错，这一局确实是在下输了。既然认输，那就把钱拿来。我的钱你也敢要？你又不是天王老子。别说那么多了，就一句话，给不给？哎呦，可敢再赌一场？好啊，有人送钱干嘛不要呢？这一场我要加注。那就把银两提高到两万两。我说的不仅仅是钱，如果这一场谁输了，便给对方跪下磕三个响头，叫一声老师。哇，你可敢接？哎，说实话，我是真不想要你这个弟子。数字猖狂，家住没问题，就怕某些人呀输了不认账啊。林公子，诗词本是助兴之物，没必要玩得这么大吧。子瑜小姐，你也看到了这小子有多猖狂。哼，倘若我不将其击败，这丢的可不仅仅是我自己的脸。出题吧。那好，这一局咱们就以仙为题，作诗一曲如何？可以，来呗。那你听好了。嗯。莫作树荫下，仙经横尸床，桥人应满锅，仙鸟几巢。嗯，好诗，好诗，好诗啊。林公子这首诗将求仙之人的行为和心境说得十分透彻。所谓求仙，不过是默坐看经，待到修成便犹如桥人之应，仙鸟筑巢。林公子的这首诗令我有种求仙之心，仿佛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用来形容你们两个拍的马屁倒是挺切合的。土包子，废话少说，该你了。
这个题目倒是有些难度。如果你现在认输，只需跪下磕头拜师即可。至于钱，我可以不要。小子，林公子如此大度，你还不赶紧认输谢恩呢？小子，别不识好歹，小心你是既输钱又丢人。坐乘一白鹤，潜饮双黄金，玉衣忽飘飘，玉鸾鹅铮铮，半空直下士，人是陈明明，见诗相国处，才分山水行。好诗，这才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林公子，你觉得我这首诗如何？此诗真正的诠释了对求仙之人的向往，更是一语道破红尘，哪怕是成了仙，也对尘世间留恋无比了。他这种土包子怎么可能做得出意境如此高的诗？一定是抄袭啊！你林公子所言有理，他的诗肯定是抄别人的，这种人可真是无耻啊。没见过你们这么不要脸的，呸！赢了应该，输了就不认账是吧？我都替你们丢人，呸！如此好诗，若是早被做出，恐怕早已流于世间，抄袭应该不必。至于小姐，别废话了，就说你认不认输。我就是认输又如何？认输就把银两奉上，然后跪下磕头喊我一声老师。银子我可以给你，但你让我给你行拜师礼，你觉得你配吗？小子，你可知道林公子是谁的学生啊？他的老师可是大华文人之首，诗词无所不通，人称书圣曹子鹤。什么曹子鹤不曹子鹤的，我不认识。林公子，我在这等着你呢。林公子，人家等着你呢。学生拜见老师。哎，我可没你这种丢人现眼的学生。你，林公子。这里也没什么好玩的了，咱们再会吧。庶子当真猖狂。老七，给我查出他在何处落脚，我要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啊，也不知道被封个什么官，起码得五品吧。我干了！是林毅派你来的吗？废话少说！这里是京城天子脚下，你竟敢当众杀人！我家少爷想让谁死，谁就得死！是你！你还真是胆大包天！居然敢让林毅那么难看。看来这个林毅在京城很有势力了。那是自然。你不是跟他一伙的吗？你怎么过来帮我啊？跟他一伙？他还不配。我之所以救你，是想请你帮个忙。帮什么忙？对付一个人。我可不帮你杀人。我让你对付的是一个文人，是要你在诗词上打败他。怎么，是被侵害了？你要是再敢胡言乱语，小心我打烂你的嘴。哎，又是个泼妇。没什么。对了，那个你救过我一命，我送你个礼物啊。稍等一下，我去拿一下，你在这等我一下。这是改良后的月事袋，从现在开始你的月事我包了。你说这是什么月事袋？邓屠子，你若再敢轻薄于我，小心我要你的狗命。小心。你怎么样，
没事。没想到你还挺勇敢的。你救了我一命，我救了你一命，咱们互不相欠。你以为没有你，他就能伤得了我？想还清人情，没那么简单。除非你帮我对付了那个人，才算还清。你们京城人可真会算计。林毅能杀你一次，就能杀你第二次，你自己要小心点。这块玉佩给你，或许用得着。哎，你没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了？以后你会知道的，好自为之吧。林毅是吧？想弄死我，那我就先想办法弄死你。皇帝召我入宫当大官，居然把我晾了一上午，还他妈必须得跪着，真是日了狗。抬起头来。我靠，怎么是你个泼妇啊？你说什么？哎，没什么。啊，对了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让你站起来。跟我还装什么大尾巴狼啊？穿这么个衣服，搞这么个冠，就把自己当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话说你这衣服也挺好看的。哇！秦霄，不要乱来啊！什么乱来不乱来的？我入宫可是要当大官的。等我当了大官，你再敢打我，我就把你关到大牢里面去。就凭你还想做大官呢？怎么，我怎么当不得大官？我要是成了宰相啊，我就让大华成为世界第一强国。对了，你们两个是不是来替那个皇帝宣旨的？没错，传朕口谕，赐你为太监。你说什么？怎么，半个月不见，耳朵坏了？听，把他拉下去，带到晋升房。是，陛下。我可是你相公啊，你居然打算把我给阉了？怎么，有其他相好了？你个淫妇！秦霄，你不想活了？这是女帝陛下。什么女帝不女帝啊？玉皇大帝我也管不着啊！你管我叫淫妇？根据大华律法，官府分配给男子的女子，男子一旦接受，被视为正妻。你要不是有其他相好，你怎么舍得把我给阉了？你个淫妇！陛下，您被官府分配给秦霄了。我就是大华律。月英，把他拉出去给我砍了。陛下，楼兰王、齐王世子户部尚书求见，让他们给我等着。你真的是女帝啊？你说呢？之前不知道嘛，所谓不知者不怪，大不了以后不这么叫你，叫你绝世大美女就好了嘛。玉英，带他去换衣服。是，还不跟我走？原本以为过来当大官，没成想过来当了个太监，真是日了狗了。这衣服很适合你啊。怎么，真想让我当太监不成？站我身后，玉英，宣他们进来。宣楼兰王、齐王世子户部尚书觐见。见过女帝陛下。宣楼兰王、齐王世子户部尚书觐见。见过女帝陛下。罢了，尔等前来所谓何事？启禀陛下，朝廷派往幽州的钱粮都被劫了。钱粮被劫？何人所干？臣不知，已经派幽州牧下去严查了。谁人这么大胆，连朝廷颁发的赈灾钱粮都敢劫持？陛下，幽州大灾，百姓忍饥挨饿，身处于水深火热之中，现如今钱库已空，再不救济，幽州百姓必反。国库还有多少银两？500两。就只剩500两银子了？你笑什么？回陛下，臣是笑您身为大夏帝王，却连国库有多少银两都不知晓。你竟敢嘲笑朕，今日前来是特意来看朕的笑话是吗？陛下您误会了，臣奉父王之命进宫，乃是帮陛下解围。说下去。陛下，其实这幽州之难并不难解，只要陛下下旨将幽州军饷和军粮调给灾民，这幽州之危
便可解了。幽州乃我国之边境，比邻大理，拿幽州的军粮和军饷，是想让边军不满。林毅，你这是乱国之策。陛下，臣是来献计的，你不嘉奖就算了，竟然还说臣要乱国。既如此，那臣便不再多言了。陛下，臣有一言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说。臣以为自从陛下登基之后，大华天灾连连，或许是老天对大华的警示。李尚书，你是何意？臣的意思是，或许陛下不适合做皇帝，您可以考虑让贤。李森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逼陛下退位。陛下，自古皇帝从无女儿身，您还是考虑一下吧。若我不退位，您若不退位，我可以联系一共功臣，共同来弹劾你。陛下，臣以为李大人所言有理啊。楼兰王，你也是这么想？陛下不要误会，本王跟他们可不是一伙的，只不过是入宫的时候恰巧碰到了。陛下，自古以来皇帝之位都是有德者而居之，而今天幽州之灾你居然解不了，凭你一己私欲，这将是百姓之殃啊。大胆逆贼！居然是你！大胆逆贼！你一个太监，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你个乱臣贼子都说了，凭什么我说不得？你居然叫老臣乱臣贼子！哼！我不仅要说你，杀你！你敢对我动手？狗太监，你敢在陛下面前行凶，你该死！此逼宫难道我不该杀吗？还有你，还资格刺杀我？我连你一起杀！狗太监，你给我等着！秦香，你怎么又回来？难道就看着你被人欺负了？楼兰王，你有何事？陛下，大梁使臣已从梁国出发，半月之后便会到达我大华帝都。知道了。那幽州之事，陛下有何打算？不就是银子吗？这有何难？莫非秦公公有办法筹集银两？哎，我有一物，只要在京城大量制造售卖，不出几日便可筹集赈灾银两。那个不行。我还没说呢，你们怎么知道就不行了？这是何物？这东西叫香皂，可以洗手、洗脸、洗头，甚至洗澡。洗完之后啊，整个人香喷喷的。真的很香。你有如此好物，我为什么？那是我进京之前就研究了，你当然不消的。但这个东西真的能大卖？你赈灾需要多少两？大概200万两吧。这样，我把这东西的配方给你，你去召集人手，大概在20000人左右吧。不出七日，定能赚到200万两。七日之内赚200万两，这简直就是天方夜谭。楼兰王，你不信呢？若是能赚到，你要我如何都行。七日之内赚200万，这的确不可能。嗯，但我们也不能坐以待毙。这样，楼兰王，人手之事交由你去办。父王，今日之事如何？回父王，李森被杀了。什么？林之熙对李森下手了？不是他，而是他身边那个狗太监。太监？没错，那狗太监昨天还去了文言楼。想来是林芷熙知晓了我与叶子瑜会面，所以特意派他来打探情报。这林芷熙身边的太监杀人和他杀人没有区别。李森乃是户部尚书，从一品的大员，杀了他必会引起朝臣的不满。儿臣担心的并不是这个，而是那个太监。父王千万不要小看那个太监，那个太监文采过人，昨日在文言楼儿臣败在他的手下，
我怕他会影响我们接下来的计划。什么？他的文采竟然在你之上？的确如此。咱们的计划不容有失，找个方法把他解决了。是，父王放心，他活不了多久了。你与那叶子鱼如何了？这个女人对我的感觉始终忽冷忽热，我感觉拉拢不了她。这叶子鱼乃大华唯一的异姓王，手握十万重兵。当年他带领一万人马便扫平了楼兰，先帝才赐他楼兰王的称号。儿臣明白父王的意思，这叶子鱼会影响咱们的计划，就算儿臣拉拢不了他，也定然会稳住他，不让他干预咱们。陛下，本王已经将500万块香皂做出。这么快？4万人日夜赶工，想做不出都难。500万块香皂，你有办法4天之内把它卖出去吗？陛下放心，用不着4天，这些东西就会销售而空的。大话谁都会说，届时你要是卖不出去，本王可不会放过。你有什么办法？请陛下下令，命人制造举牌，牌上写着香飘千里，诱人芳香。这个好办。举牌之人需要1000以上，最后还要将这句口号喊出去。今天你洗了吗？在京城的大街小巷反复游走。玉英，这事交由你去办。是，陛下。哎，陛下勿急，臣还没有说完呢。另外，你需召集京中所有商贾，令他们发往全国。这倒是个好办法。给商贾的价格要低于市场价吧？哎，那是自然，没钱给人家赚，谁帮你去办呢？哼，商贾又不是傻子，怎会不拿货先交钱？这个事情就不劳楼兰王费心了啊。好，那本王就等着，且看你如何将这些香皂卖出去。陛下，我与他的赌约您可是证人，届时本王可是要履行的。秦霄，你有把握？若你是输了，楼兰王想对你做什么我可没办法。我敢打这个赌，我肯定有把握啊。陛下，想让商贾们乖乖交钱并不难，只需要告诉他们呀，这件东西以后就代理给他们，不卖给百姓，那他们就会自然乖乖交钱了。只供应商贾，不卖给百姓，那不是会损失很多吗？哎，商贾们的销售渠道根本不是那些百姓可以弥补的。那你还这么大张旗鼓？不把声势弄大一点，他们怎么会这么容易乖乖接受这个东西啊？原来你倚仗的是这个，那我们几天后见分晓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要不要我去伺候你？滚。公公可是新来的？是，你是何人？奴婢名叫梅儿，在太后跟前伺候。哦，梅儿，有什么事吗？听闻陛下身边来了位公公，所以特来瞧瞧。要知道，陛下以前可是从来不用太监伺候的。那是，哥的魅力大，没办法。还是头一次听说哪位公公自称是哥的。公公贵姓？秦霄。原来是秦公公，奴婢这厢有礼了。有礼了。不知公公可想要结个对食？对食？那是什么东西啊？公公居然连对食都不知道。就是太监和宫女拜堂成亲，洞房花烛。太监也能娶媳妇？娶回家去看吗？当然能娶，而且未必只用看的。不行不行不行，给那个泼妇知道会把我打死的。公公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梅儿姑娘是吧？告辞。哎，秦公公，梅儿是奉命前来，若是办不好此事，回去是要被打死的。哇，这么可怜啊。那为什么要找我做对食呢？自然是看中公公是陛下身边的人。公公，你就随奴婢去吧，届时后宫所有的宫女都任您挑选。任我挑选？哇，那跟选妃也没什么区别啊。那我就勉为其难帮你一把吧。请公公请。哎，请。哇，梅儿姑娘，这就是你居住的地方。秦公公真是聪明绝顶。那怎么不见其他人啊？莫不是你又与我对视？那公公可否愿意？你这个小女子啊，还真诱人啊你。来人，非礼了。我靠。我靠。何人大胆，敢非礼央华郡主？他是郡主。哦，我懂了，仙人跳是吧？啊，赵统领，这个狗太监胆大妄为，竟敢对本郡主无礼，快将他抓起来碎尸万段。
我与郡主素不相识，搞出这种事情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是林毅那个东西支持你的吧？你竟然敢辱骂秦王世子！我呸！整个上级只有我跟他有仇。好啊，先是派人刺杀我，现在又来玩这么一套人。你去帮我转告他，如果有机会让我见到他，迟早玩死他。我要被碎尸万段了，还在这里自缢。赵统领，快将他带走。赵统领是吧？李毅给了你什么好处？你这么帮他？闭嘴，休要胡言乱语。我可是陛下身边的大红人，你敢杀我吗？你非李郡主，是陛下的人，又能如何？的确如此，有这么一个借口，你杀我是没有理由的。哎，不过你有没有想过，要是哪一天呀，林毅造反，你这么帮他，你该怎么办呀？放屁！再敢胡言乱语，我现在就宰了你！你怎么会有这个？我与楼兰王乃是至交好友，你要对我怎么样，他也不会放过你。放屁！你一个死太监，怎么可能跟楼兰王是朋友？你不信你自己去问他。啊，对了，他还跟我打了个赌，你要是把我杀了，恐怕他也不会善罢甘休的吧？你非李郡主，此事想要善良，并不容易。哎，郡主那里，我好气说，你要不想惹祸上身啊，那就该干啥干啥去。今日本统领并未到夜游亭，你们也一样。搞我是吧？嗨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不是说我要非礼你吗？特意回来满足你这个要求。你一个太监，就算你有那个心，也没有那个力。再者，只要我现在大喊一声，禁军马上就进来，把你碎尸万段。哦，那你喊一个试试吧。嗯，大胆狗奴才，你敢？你以为你是什么金枝玉叶吗？谁都碰不得。今天我到底让你看看我敢不敢。来人，救命啊。秦生，你在干嘛？救命啊。秦生，你在干嘛？哎，来的可真是时候啊，坏了我的好事。玉英，他非礼我。秦生，你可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？嗯，陛下要是知道，这可得了。我当然很清楚我自己在做什么呀。郡主，咱们的游戏呢还没真正的开始，你等着，我很快就会来找你。你，玉英，这太监太过嚣张，我要去找陛下给我做主。完了，这下可坏了。你去哪儿了？没什么，到处逛逛。你对皇宫不熟，不要乱跑，万一惹出什么事儿，小心你脑袋。你这是在关心我吗？谁关心你了？不过你说的对，皇宫处处有危险。陛下，央华郡主求见。他来做什么？这个……他是冲着我来的。你？哼，请陛下先行回避一下。为何？我请你看一出好戏啊。哎，不过玉英，你得配合我。玉英，陛下呢？陛下正在休息，不准任何人打扰。好，那我就站在这里等着陛下出来。那郡主在这等候吧，玉英还有事情要办。玉英，你别走啊。怎么，郡主是怕了我吗？我乃王爷之女，堂堂郡主，又怎么会怕了你个狗奴才？是林毅指使你来害我的吧？我为什么告诉你？堂堂一个郡主扮成宫女与我对食，然后引我进夜幽亭，这等计谋应该不是你一个人想出来的吧？是谁想的又能怎么样？你可知道齐王意图谋反，到时候林毅就是马前卒。胡说，齐王和堂兄都是忠臣，怎会谋反？难道是我误会他们了？那齐王为何要对我下手？不就是怕我解决幽州之难，对他们造成不利吗？你以为你是什么东西？
也配齐王对你怎样？我告诉你，就是在这朝阳殿内，你对世子不敬，所以世子才要惩治你。他所谓的惩治，就是要我命。区区一个奴才，杀了就杀了，你以为你的命很值钱吗？等待会见了陛下，让你死于葬身之地。陛下，你听到了吗？陛下，陛下，你听到了吗？陛下，你做的好事。陛下，臣妹只是玩闹而已。玩闹？你刚才不是说要让他死无葬身之地吗？这，林梅听旨，现在我剥削你郡主称号，贬为庶人，抄没一切家产，终身非诏不得入京。你听明白了吗？请陛下饶了臣妹这一次吧，臣妹再也不敢了。玉英，把他带下去，如有反抗，杀。我本来不想去的，是他硬逼我去的。所以是灵梅威逼你去夜游亭的？差不多是这样吧。秦霄，你可真够无耻。对了，陛下，你觉得齐王父子怎么样？你是想说他们要造反？傻子都能看得出来，要不然林毅怎么能这么嚣张？可是他们没什么动作，朕也就不好动手。要不你替朕去齐王府走一趟，顺便刺激他一下。什么？林毅恨不得把我大卸八块，你这是要送我去死啊你？去不去吗？去，谁叫你是我老婆呢？谁是你老婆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幽州贼人胆大妄为，现朕命齐王彻查钱粮被劫一事，钦此。臣你好戒指。齐王带的可是凤佩？秦公公，是凤佩。能否接在下一官啊？秦公公，此凤佩乃是先皇所赐，本王从不临身。倒是在下鲁莽了。哼，秦公公，你胆子是真的大，竟然敢来我齐王府。哼，哎呀，你齐王府又不是什么龙潭虎穴，我怎么来不得？况且我是奉了陛下的旨意过来的，除非你们齐王府准备造反，要不然不能把我怎么样吧。你秦公公乃上差，我口无礼。父王教训的是。行了，王爷，坐吧。对了，王爷，朝廷对于赈济幽州钱财一事，陛下相当恼怒，所以还请王爷速速查办此案。这个当然，本王立即下令严查此事。哎，王爷，你恐怕误会了，陛下的意思是需要您亲自去一趟。我父王乃是堂堂王爷，这种小事还需要他亲自出马？你看，分明想抗旨啊他。犬子绝无此意。废话我就不想听了，我就问一句，王爷，你去还是不去？秦孝，你不过是个太监，竟敢对我父王不敬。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拿下。一儿，休得无礼，秦公公现在是代表陛下向我问话。王爷，你还没回答我呢。臣怎么会违背陛下懿旨呢？臣即刻前往幽州。还是王爷明事理，不像世子竟会用一些肮脏的手段。秦公公你在说什么？本世子听不懂。前几日我与你在文言楼作诗，你输给了我3万两银子，还当众向我行了拜师礼，你还记得？自然记得。当晚我便遭到暗杀，而且那个杀手说是你派他过去的。一派胡言。本公公也不相信那个杀手说的话，觉得他肯定就在污蔑世子。好久不见，就在今日，央华郡主忽然找在下对食，说是世子你。秦孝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污蔑央华郡主。此事可是陛下亲眼所见，世子若是不信，咱们一同去到大殿上找陛下问个清楚如何？本王觉得中间一定有什么误会。误会？世子三番两次想置在下于死地，王爷，一句误会恐怕接不过去吧。
秦霄，你好大的狗胆！既然敢跑到我府来污蔑本世子，你当真以为我不敢拿你怎么样？污蔑？我若是拿出证据呢？什么狗屁证据？这可是齐王府，就算我真拿你怎么样，陛下也不会为了一个太监把本世子怎么样。王爷，你都看见了吗？世子殿下如此猖狂，就连当日在朝阳殿也一模一样。朝阳殿？朝阳殿怎么了？前几日李森与世子一同觐见陛下，李森大逆不道要陛下退位，世子竟然说此言有理。王爷，你们当真是要谋反？秦公公误会了，我们父子对大华和陛下那是忠心耿耿，绝无谋反之意。臣子在陛下面前胡言乱语，请公公回陛下话，我一定会狠狠地教训这个逆子。王爷，有些事情可不是说说而已。那你的意思是我现在就要教训他吗？我总得亲眼所见才能向陛下交代。来人。爹，闭嘴，将世子重责三十。爹，你真的要打我呀？你在陛下面前胡言乱语，本应掌责，还看什么呢？狠狠地打，给我狠狠地打。行了，下去吧。是。哎，王爷，我只不过说说而已，你还真打？世子殿下，快起来吧，别在地上爬着了，免得着凉了。秦公公，不知道本王这么做，陛下能否满意？这我不知道，不过我会如实向陛下禀报的。那，多谢秦公公。王爷这是何意啊？秦公公，你也看到了，我们父子二人并无谋反之心，还请秦公公在陛下面前澄清一下。否则我们的日子也不好过呀。是。我会替王爷澄清的。有病就去看医生。那就多谢秦公公。啊，行。那在下先行告辞。啊，对了王爷。幽州之事你还得尽快赶往。陛下对那批钱粮可是着急得很啊。请陛下放心，臣即刻前往幽州。绝不会有负陛下之命。行。爹，疼吗？我也是。爹，我有一件事情想求你。可是要杀这个秦霄，我一定要将他碎尸万段。爹答应你，待去世之时，将这个秦霄交由你处置。但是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儿臣明白，现在女帝手里有禁军两万，而且叶子瑜那里也不稳妥。不过父王放心，儿臣定会在短时间内解决叶子瑜。之前你去试探女帝，现在林芷溪又派人试探咱们。我这个侄女儿还真不简单呢。父王所言不差，现在林芷溪也只是试探咱们，若是他知晓之前是咱们对他，恐怕会立刻翻脸。这个林芷溪命还是真大，上次竟然被他逃脱了，不过下一次一定要他死。陛下，秦霄贪污，他收了齐王的银子。哦，还有这事儿？不要白不要。莹莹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哼，哎呦，你把玉英赶走了，是不是想跟我？我有正事要和你说。嗯，你问吧。你这次去齐王府有何感受？林毅有些心急，但并不可怕。齐王那个老家伙有些深不可测。那你说，我六叔他什么时候？短期内应该不会，要不然也不会给我塞银票。那赈灾钱粮是不是被他们劫了？你怀疑此事跟他有关？那你叫他去调查，能调查出什么名目？真不真相并不重要，我就是想让他们把钱粮吐出来，不然我让你去刺激他干嘛？
我明白了，你是让他觉得你对他已经有所防范，他必须做点什么东西才能减少你的顾忌。你真够阴险的你。陛下，如今期限已到，不知道香皂赚了多少银两。朕也不知，正让御医去取，一会儿就回来。秦公公，若是没赚到两百万两，该当如何呀？那就看楼兰王想怎么办了。你是陛下身边的人，本王能把你怎么着？这样吧，若是你输了，就到本王府上打扫一个月的茅厕，如何？这么阴险？那我要赢了呢？若是你赢了，就按之前所说，你想怎么样都行。好，那我要你。你要我？我要你给我捶一个时辰的背就好了。秦孝，不得对楼兰王无礼。无妨的，陛下。既然是我与秦公公之间的赌约，那输者就要履行诺言。陛下，我可拿回来了。赚了多少？30万。虽然少了点，但还算不错。看来秦公公是要去本王府上打扫一个月的茅厕了。不是30万两，而是300万两。300万两？哦，这怎么可能？楼兰王，本公公已经准备好了，什么时候给我捶背啊？没想到短短7天赚了300万两，你还真是个奇才。那是，也不看看哥是谁，大力点。秦孝，你没忘了答应我的事情吧？这个我没忘，不过我很好奇啊，你让我对付的人到底是谁啊？反正太医要来了，告诉你无所谓。那个人名叫龙吟，乃是林毅的老师。龙吟，林毅的老师？哦。你之所以跟林毅一同出现在文言楼，应该就是为了这个人吧？没错，我就是为了打探他的消息。这个龙烟到底怎么你了？这个你不必问。他该不会把你那啥又给抛弃了吧？你说什么？你属螃蟹的，前任这么多。多余的你不必问。总之，你一定要在诗词上打败他，让他名誉扫地。我可以帮你这个忙。但你也要帮我做一件事情。本王救了你一命，难道还不够吗？这个事情对我很重要。那你说说看。帮我把齐王的凤佩弄定。你要这个做什么？这个你不用问，多余的你也不用管，你只需要帮我做到就行。齐王可不是什么简单的人物，我只能说尽力。看样子你跟齐王很熟了，这么说你也知道他要造反的事情。齐王要造反？楼兰王，明人不说暗话。他要真造反了，你怎么？两国使臣到，两国使臣沈玉，拜见女帝陛下。两使无需多礼，不知你今日前来，所谓何事？启禀女帝陛下，我奉吾皇之命，特来解决幽州九城之事，世人皆知，幽州九城本就是我梁国之地，50年前。德武皇帝将其强占，今日沈玉前来，就是要讨回那九城。一派胡言！幽州九城乃我大华国土，被你梁国侵占。100年前，我大华德武皇帝将其夺回，理所当然，何来强占之说？女帝陛下说的是100年前的事儿，而在下说的是50年前的事儿，根本就是毫不相干。毫不相干？我看你来我大华是来胡搅蛮缠的，来人，把他给我轰出去！我看谁敢！陛下，梁臣使臣乃是奉梁帝之命前来，若是陛下将其轰出，恐怕梁国不会善罢甘休啊！还是齐王世子有见识，女帝陛下，在下不妨直接告诉你，在来之前，我梁国已派30万大军驻扎在幽龙城外。已在危险中。现在的梁国已不是曾经之国，光兵马就有100万之巨。如今的大华根本无法与梁国相提并论。如果我梁国向大华出兵，不足百日，
宴客只取你京都，这不是威胁，而是事实。陛下，如今的大梁已经是兵强马壮，国力强大，如果我们真的打起来，我恐怕大化玉旗无法抗衡。那可未必，五十年前我武德皇帝能够击溃梁国军队，抢回幽州九城，皇帝陛下现在也一样。你们大梁究竟想要做什么？我们已经说得很清楚，我们要那幽州九城。朕要是不给呢？不给，那我们只有发兵攻打大华了。你以为朕会怕？女帝陛下或许不会怕我们梁国，可如果再加上燕国的话，女帝陛下还有打赢的胜算吗？燕国，燕国使臣求见女帝陛下。燕国怎么也来了？让他进来。宣燕国使臣觐见。燕国使臣刘策拜见大华女帝陛下。竟然是燕国上将刘策。燕国使臣来我大华，为何不提前通报？陛下恕罪，在下来之前已布置兵马在江州之外，所以未曾通报。刘上将，你是在威胁我们吗？楼兰王误会了，在下说的是事实，并没有威胁之意。你这次前来所谓何事？当然是为了江州之外起一座边城，我奉吾皇旨意特来向女帝陛下讨要七座边城。江州边城乃我大华国土，何来讨要之说？女帝陛下貌似还没有搞清楚当前的形势，如今我燕国和梁国联合出兵，若是女帝陛下不将七座城池交予我燕国，那我梁燕两国必将马踏大华。女帝陛下，大华本就羸弱，我梁燕两国一同出手，大华必败。在下还是奉劝女帝陛下乖乖将城池交出来。梁燕两国当真是猖狂，若你们要开战，大华奉陪便是了。秦霄，你不过一个区区燕人，此乃国家大事，怎轮得到你插嘴？皆闻天下说大华尊卑分明，不曾想这大殿之上居然跳出个太监在此多嘴，女帝陛下可否给我们个说法？区区一个太监居然如此胆大，女帝陛下你立刻将其处死，否则我将视大华是对我们的挑衅。陛下为平息两国之怒，臣请奏处死锦绣。你不该多嘴。陛下有没有想过，若这两国真要开战，何必派使者前来呢？直接打不就是了？你此言倒是有理。陛下，这个秦霄无视朝纲，一心想要引起战争，臣可代陛下将其处死。用你多嘴。既然梁燕两国想要开战，那我大华奉陪便是。陛下，大华实力羸弱，连一个梁国都打不过，更何况加上一个燕国？陛下是要将大华置于死地吗？世子此言不差，你大华有五十万兵马，而我们两国的联军有六十万之巨，你们如何抵抗？你们真的就以为自己无敌了吗？我楼兰王本就没把你们放在眼中，想要打尽管打来便是。好，既然女帝陛下和楼兰王执意开战，那咱们打便是了。我们走。哼，陛下当真要与梁燕两国开战？人家都欺负到家门口，难道朕还有别的选择？陛下请允许臣与两位特使谈一谈，或许能想个折中的办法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去谈吧。退朝。唉，看来这林毅与两国使臣的关系真的不一般呢。你是说今日之事是林毅，或者是齐王之人，他们目的？陛下，你想想，
倘若刚才在朝堂上你被那两国使臣吓住，会是什么后果？群臣定会觉得这没错，他们肯定这么想。可若真的开战了，那又有什么后果？如果真的开战，虽然我大华未必是梁燕两国的对手，但他们也未必逃得生天。哎，你说的是战局，我说的是朝堂。倘若真的开战了，他们只会觉得你无脑冲动。我明白，今日之事，不管我是妥协还是开战，都会威望大降。这也就是齐王父子的目的。陛下所言不差，齐王要的就是这么一个效果。他们可真够恶心。陛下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们为何在这个时候降低你的声望？难道他们要造反？没猜错的话，应该就是这样了，而且就在地下。世子，今日之事有些出人意料呀，你答应我的事儿还能成吗？放心，不过没想到那狗太监会跳出，真是可恨。不过请二位尊使放心，你们一定会得到那些鞭惩。那接下来我们该如何配合你啊？既然武的吓不住林芷溪，那咱们便来文的，请二位向林芷溪提出文斗，以双方城池作为赌注，并且签署国书。文斗？大华人才济济，怎么斗呀？是啊，我既然这么说，那定是早有准备。二位可知道我的老师是谁？他老师是谁？二位可曾听闻文圣人龙颜之名？龙颜谁不知道呀？是啊，那是天下书院的院长，更是文人之首，即使是吾皇对他也是极其的尊敬。这龙圣人是世子的老师。正是。那龙颜先生身份极高，学思满天下，他会跑到这里来帮你世子吗？其实啊，老师昨日就到了，我现在就为二位引荐。居然真的是龙圣人。拜见老师。李毅，你与两位特使商谈如何？回陛下，臣昨日与两位特使谈了足足三个时辰，他们只同意暂不发兵。世子乃大义之人，为了停息战火，将自己私人的所有财产都分于了我二人。不错，若不是看在世子如此义气，我二人必将返回军中，然后带兵前来。世子高义，为阻止战争，不惜将钱财全送予了两个特使。张大人所言不错，世子和齐王都是好样。林毅此举可令他的威望增加了不少啊。昨日不是喊得挺来劲儿的吗？怎么今天就变主意了？楼兰王，这可是本世子谈了好久才谈下来的结果，还望楼兰王不要破坏。虽然我们两国暂时不发兵，但幽州九城之事仍然要解决。在下有个提议，不知女帝陛下说。我代表梁国向大华发起挑战，幽州九城就作为土著，不知女帝陛下可敢应允？我也代表燕国向大华提出挑战，就以江州七座边城作为赌注。你们口中的边城乃我大华国土，你们拿什么跟朕？要点脸吧。就是。既陛下如此说，那我梁国也愿意出边城九座作为赌注。如果我梁国输了，赠与大华。我大爷亦是如此。这还算公平？你们说比什么？比文。我大华乃文人之乡，不知道有多少文采绝绝之人，就连被文人们誉为文学圣殿的天下文学院也在我大华。这梁燕两国莫不是要疯，竟要与我大华比？真是不知死活。两位特使确定要比文吗？那是当然，不过我们要签订国书，以免有谁输了不认账，那可是要遭天下人耻笑的。既然如此，朕便应了这门挑战。陛下，有点不对劲，昨天不是还武力威胁，今天怎么突然改文斗了？无妨，若是比文斗，我还得斟酌一下。但是比文，他们输定了。号称天下文人之首的文言，可是我大华之人。哦，陛下既然都已经应允，那就签署国书吧。准备吧。
女帝陛下，既然国书已经签订，那么彼此就回去准备吧，明日就在此比试。没有问题，不过我还有一件事想问，你们所派究竟为何人？哼，我们两国请的是同一个人。谁？天下学院的院长文圣人龙岩。什么？你们竟然请了龙岩？龙岩可是我大华之人。女帝陛下，文斗之事并未约定，我们不能请大华人吧？女帝陛下，不会是要取消这次文斗吧？我们可是签订了国书的。那个什么龙岩很厉害吗？他乃天下文人之首，就连许多当代大儒都是他的弟子。哦，难怪突然取消武斗改成文斗，原来这是林毅搞的事情。龙岩在哪儿？楼兰王不要心急，明日文斗的时候你就能见到龙岩先生了。梁国和燕国真是太无耻，竟请到了我们大华的龙圣人替他们斗文。龙圣人，这可是天下文人之首，诗词歌赋无一不精，且数十年来无人能超越，这次你们输定了。都给朕闭嘴，明天就要文斗了，我问你，谁能与龙岩对垒？陛下，咱们应该尽快找一位文坛大儒来，若是明日无人与文圣人对战，这里可就丢大了。世子，龙岩不是你的老师吗？不如就由你和他对垒。楼兰王说笑了，我怎么会是老师的对手？我们大华人才济济，我相信一定能找到一个能与老师对垒之人。原来这个林毅是龙岩的学生，难怪在文言楼他说我不配呢。我们大华自称文人之乡，现在连一个能与龙岩对垒之人都没有，你们平日里一个个自诩什么文坛大儒，现在全都哑巴了吗？陛下，臣推荐翰林院编修吴子莲，此人诗词歌赋样样精通，想来可以对战文圣人。吴子莲只是个举人而已，他的诗词歌赋太过俗艳，又哪能拿来与龙圣人对？陛下，臣推荐京城大儒方子涵，或许他能与龙圣人抗衡。方子涵，他连秀才都考不上，诗词歌赋粗俗不堪，你让他来非得输得连裤衩都不剩。够了。陛下，臣推举一人。哦，楼兰王请说。就是陛下身旁的秦霄。来，你推荐他？楼兰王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一个太监而已，他能有什么文采？哎，陛下万万不可，若是被天下人知晓我大华派一个太监与两国文斗，那我大华可真是没脸了。你们自己不行还不让别人应战，一个个的不知廉耻。秦霄，我问你，你可有把握？你行吗？我不认识什么龙岩，但我并不将他放在眼里。大胆秦霄，你敢看不起我老师？你老师都当汉奸了，你还金融他干嘛？放肆！我老师什么时候出卖大华了？做其他国家的刀来对付大华，这不是汉奸是什么？文无国界，你就是嫉妒我老师的威望吧？文无国界这句话倒没错，但文人是有国家的，身为大华之人却帮燕梁两国掠夺几方城池，这都没有风骨的文人我大华不要也罢。好了，不要吵了。秦霄，你只需要告诉我你有没有把握。应该是没问题的。真是大言不惭，我老师乃是天下文人之首，诗词歌赋已达神仙之境，你居然说能赢我老师？你的太监真是猖狂，就你这副德行，你连给文圣人提鞋都不配。大华无人了，两国文斗居然要一个太监上场，这次真是太丢人了，太丢人了。可若我赢了又能怎么样？你若是赢了我老师，你要我怎么样都行。就是，做什么都可以。好，世子殿下，我就与你打个赌，就赌我这条命，输了我死，但我赢了，你只需将齐王的凤佩给我几个。秦霄，不要乱来。秦霄，不要乱来。哎，放心，没问题。好，一言为定，陛下和诸位大臣可都听见了。
刚才两位大人说，若我赢了，什么都可以，对吧？是的，没错，是我们说的。那我就赌你们的命，我赢，你们死；我输，随便你们怎么都可以。你怎么可能赢？那就一言为定。哼，好，一言为定。退朝吧。你不用太大的心理压力啊！等你输了，我会偷偷命人把你送走。啊，连你也不相信我？龙爷实在是太强了，你毫无障碍。我去回去了。秦香，你要我对付的人。就是他，没错，就是这个老畜生。他到底怎么了？他没怎么，而是将我爹活活逼死。你可是楼兰王，他怎么能将你爹逼死？那已经是十多年前的事情，当时我还只是个小小的武官，而我爹是文坛大家的领袖，被天下闻名，称为叶师。叶师，龙爷。你拜访无名来见我，偷了我爹的诗词，占为己有，又用我爹的诗打败了他，逼我爹自杀。没想到这个爹这么无耻，所以你一定要打败他。若是你帮我爹报了仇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做什么都行？是。那你就当我老婆吧。宣梁燕两国使者觐见。参见女帝陛下。女帝陛下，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？随时可以开始。女帝陛下，你不会真的让那个太监来参战吧？我大华派谁出战与你无关。既如此，那我们就有请文圣人龙岩先生。天哪，竟然真的是文圣人驾到。这下我大华输定他。弟子拜见老师。老朽龙岩参见女帝陛下。老畜生。楼兰王，你为何辱骂本世子的老师？别以为你是大华唯一的异姓王就能自以为。我老师乃是天下文人之首，岂是你能随意侮辱？你是老畜生的记性还真是差呀！难道你忘了十三年前把我爹活活逼死了吗？叶春，叶春秋。哈哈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抄袭我诗词的叶春秋。放屁！明明是你偷了我爹的诗词，你用他的诗打败了他。畜生，拿命来！楼兰王，文圣人是我梁燕两国请来的，你若敢对他怎么样，就等于同我们宣战。女帝陛下，你难道就任由楼兰王再次胡闹吗？楼兰王也是我大华最尊贵的，你先坐下。畜生，不得好死！天哪，居然有这种事情！到底是叶师抄袭了文圣人，还是文圣人抄袭了叶师？文圣人何许人也？他需要抄袭别人？我看多半是叶师抄袭了文圣人，被发现后羞愧难当，所以。龙爷，你真的要出卖我大华？自古文无国界，老朽只是一介文人而已，谈不上什么出卖不出卖的。当了婊子还立牌坊？文圣人，你可算得上是天下文人的表率。大胆秦霄！你敢侮辱圣人？对一个卖国贼，我有什么可敬的？一样，你不必与他做口舌之争。女帝陛下，咱们是否可以开始了？那就开始吧。此次文斗分为三局，输了两局便为失败，第一局为赢连局，双方互相出对子，哪方答不上来便是哪方输，每一连的思考时间为一炷香。听闻秦公公才高八斗，一耳已经败在了你的手里。既如此，那这第一连就由你来出吧。
世上谁人不知文圣人是对中之神，当年他出的一个上联至今无人对上，这下完了。若是陛下寻个文坛大儒，或许还能与文圣人对上几对，可陛下偏偏信了个太监，我大华必输。来者是客，你已经现在不算是大华人了，还是由你先来出题吗？不过我要与你再赌一样东西。赌什么？就赌咱俩的命，谁输谁死。天霄，你真是不知足，敢跟我老师赌命。不过你倒是好算计，一条命赌这么多次，真是当真不要脸。公公，我与你有仇吗？没仇，但你抄袭叶师将其逼死，现又出卖大华，是的，这种人就不配活着。天霄，你放屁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与你赌上这条命。我先出上联，顺风翻，逆风翻，翻迟翻快，请对吧。不愧是文圣人，第一联便这么难，不仅有顺逆之别，翻迟翻快还是谐音的人名，便是本官一时间也无法对得明着。老师的谐音联果然出神入化。天霄，你还等什么呢？对呀，涨潮鲁，退潮鲁，鲁直鲁板。哇，竟然对得如此公正。巧合，一定是巧合，文圣人下一对他肯定对不上。听公公真是天才之人，现在该轮到你出对了。佛佛原同道，知佛亦非佛，非佛亦佛，即此是坐断十方。此对好难，便是让我想了半年也对不上。这太监不知道从哪里听来的对子，用在了这里肯定是超难。此对的确是难，好在老朽想出来了。念念不离心，要念而无念，无念而念，实算得打成一片。老师真乃大智之人，这么难的对子如此短的时间之内就对出来了。你这马屁都快拍到脸上了吧。又到老夫出脸了。天设其方，曰雪曰现曰霜，何来共成三百散。哈哈哈哈，不愧是文圣人，本将军乃一介武夫都能听出此对联是多么的难呀。一声良药，名岑名联名板，兼去都是大黄汤。秦霄居然又对上了。秦霄，只要你能帮我爹报了仇，我就嫁给你。这秦霄才当得上大才之人。陛下，秦霄这文采如此出众，就连这龙颜都难不住他。就得看他能不能赢得下龙颜，他赌的呀可是命。又轮到我出队了。尽管来吧。如果这一队你能对得上的话，我看也不用了，我直接认输就好。秦霄，你可当真猖狂，我老师可是队中之神，这世界上还没有什么是我老师对不上来的对。秦霄在干嘛？他不知道这是关乎大华国土吗？秦霄，不要让我失望。刘兄，这次看来我们赢定了，很快我们就能瓜分大华的城池了。沈兄所言不错，这个秦霄太过嚣张，我看他是必输无疑。好个燕云，这个在文圣人面前大放厥词，不输就出轨了。他会为他的猖狂付出代价。秦公公，请出对吧。寂寞寒窗空守寡，对吧？我还以为你要突出什么惊天之对呢，这才七个字会难倒我老师。天霄实在自不量力，这种对子就如和小孩过家家一般。我怎么感觉这上联哪里不对劲。寂寞寒窗空守寡，这上联的七个字全是宝藏，而且还诉说了一位女子的故事，这简直是千古绝句。龙爷，我等着看你怎么死。龙圣人，你不会对不上来吧？若是这个对子对不上来，那我们这第一局就输了呀。你们两个给我闭嘴，不要打扰我老师思考。一炷香时间到了。老朽认输。这怎么可能，龙圣人竟然输了。我一定是在做梦，一定是做梦。秦霄当真是厉害，等这事结束之后，朕一定好好教训。我果然没看错人。这怎么可能？老师，您乃是当世文圣人，怎么可能会输给一个太监？我知道了，秦霄，这上联一定是你抄起来的。世子所言有理，这种绝对绝非出自一个太监之口，一定是高人所作，
被他听到了。此等行径，当真不要脸，无耻透顶。我输了就是应该，赢了就是抄袭。林毅，在文言楼的时候，你已经玩过这么一套，还要不要脸了？上次可能是我错怪你，这次一定是抄袭的。龙老头，你也这么认为吗？此等绝对，想来应该不是秦公公所做，连文圣人都这么说了，秦晓一定是抄袭的，应该拉出去打死。你们这群人真是无耻至极。秦霄，你不必理会他们。龙老头，按照你所说，这上联是抄袭，那么应该没有下联咯。这种绝对无人能够对上。倘若我对上了，你又怎么样？你若能对出下联，就证明这上联不是你抄袭的。你这话说的跟放屁一样。这样吧，如果我对上来了，你就给楼兰王磕头认错，去跪向叶师。秦霄，你又想羞辱我老师？你看他这个样子，还需要我去羞辱吗？秦公公，你这是在诈我，这对子根本就没有什么下联。你如果能对得上来，那我就跪在楼兰王面前承认当初是我抄了他爹的诗词。那你听好了，惆怅忧怀怕疫情。龙老头，你觉得这下联恰当吗？这对子怎么可能有下联？这不可能。我看啊，秦霄才称得上是文圣的。老畜生，还不快滚过来给本王磕头！老师不可。您若是承认了，那您的声誉就全毁了。当年他毁坏了叶师的名声，如今轮到他了，这叫天理循环，报应不爽。我这一跪，是跪逝去的叶师。不过老朽当年并没有抄袭他的诗词。老畜生果然阴险，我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慢！你别拦着我，让我杀了他！你若现在杀了他，就上了他的当。什么意思？你难道没看出来吗？这位龙颜文圣已经对所谓的文斗失去了信心，他知道你赢不了。秦霄信口雌黄，我老师怎会这样想？龙颜是故意激怒你，然后死在你的剑下，这样他就可以保住所谓的文圣人的脸面，连抄袭你爹的事情都翻不了天。老匹夫果然阴险。不仅如此，倘若他真死在你的手里了，那么这一次的文斗也算不得数了，毕竟我们说的是三局两胜。这老家伙心机还不是一般的深沉。楼兰王，秦霄所言不假，切记不能上当。朕宣布文斗继续。下一场是斗诗。龙老头，还是你先来出题吧。老师，您可是诗中仙人，这一局您赢定了。还是秦公公先来吧。让我先来，那你听好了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去还复来。好好一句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秦霄，这首诗叫什么名字？将进酒。好名字，凭借此诗你可被誉为千古第一诗圣。秦霄果然没让我失望，他的文采无人能及，就是这个老畜生相差甚远。这诗的气势简直就如苍穹之剑从天而降，太磅礴了。秦霄居然这么厉害，不知道文圣人会用何词来对抗他。老师，到您了。我就不做了，自古以来没有任何一首诗能超越这首《将进酒》。哎呀，龙老头，你认输了。老朽认输了，而且输得一败涂地。既然认输了，那就拿命来。龙兰王，你敢？我老师乃是当世圣人，你若杀他，天下文人必将你口诛笔伐。林毅，你给我滚开。天下文人口诛笔伐，我与龙老头乃至赌上了自己的性命，倘若方才我输了的话，
恐怕你也不会放过我。现在竟然这么个理由搪塞！既是赌约，那就一定要履行。你们不也是跟秦霄赌命吗？来人，把他们给我拉下去砍了！来人，把他们给我拉下去砍了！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，陛下饶命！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！饶命啊！陛下！你们当时是怎么说的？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我留你们有一个，拉下去！陛下，饶命啊！陛下饶命啊！玉儿，你无需这样保护我。既然是我输了，那我就应该交出性命。楼兰王当初的确是我抄袭了叶氏的诗词，逼死了他。这件事十几年来就像刺一样扎进了我的心中，令我情绪大碍。老树下，你终于承认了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你取我的性命吧。爹，你听到了吗？这个狗东西，他终于承认了。老师，老师，老师，爹，我为你报仇了。世子，咱们的赌约也该兑现了。我父亲尚在幽州，等他回来，本世子自会找你。二位使臣，你们是不是还忘了？有什么事情没说清楚？玉帝陛下，此事在下做不了主，需回去请示吾皇。我也是一样。哦，你们是想抵赖吗？陛下，就让他们走吧。城池不要了。若他们铁了心要赖账，我们也没什么办法。不过可以将国书公布出去，届时天下人便会知道燕梁两国毫无信用感。那就这么办。女帝陛下，文斗是我三国之事，没有必要这样吧。随后我们会将城池送上的。好，我们走。秦香，你说他们会给？与天下的人才相比，那些城池不值一提。此言何意？无论他们给与不给城池，国书都要公布出去。这明白了，你的意思是说要利用这次文斗招揽天下人才。陛下英明，不过要等到过一段时间再说，等到燕梁两国真的失信，到时候投奔大华的人只会更多。雨英，你去准备宴席，今晚我要好好感谢秦香。是。退下吧。哎呀，楼兰王，不知道你我之间的约定是否还算数啊？本王答应你的事情，自然会说到做到，即便你是太监，我也会信守承诺。好，那我就挑选个良辰吉日。不过你得先给我亲一口。这等事情以后再说，要是再挡无赖，小心我收拾你。王爷，您回来了。王爷，二位请坐。这王爷这是？其实父王一直都待在家中，根本没有出去啊。那王爷，世子，这现如今我们文斗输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二位不会真的要将城池交给大华吧？王爷放心，那自然不会。可是这文斗有点麻烦，总得有个借口吧，不然此事传出，我梁燕两国信誉就会丢失。借口还不容易，届时我们派出两队人马攻打你们两国驻军，这样你们不仅不用交出城池，还能大军压境。这个办法倒是挺好啊。那王爷世子准备何时行动？此事并不着急，二位先返回自己的驻地，待时机成熟时，我会传讯给二位。不过二位切记，一定要得到我的传信，你们的大军才能动。王爷，这是让我们配合你，可我们两国这60万大军每日的口粮可是个天文数字，
这……二位放心，只要能助我成事，我之前允诺的成事一定会兑现，而且我还会解决你们的军需问题。二位将军，哎呀，既然如此，我二位便返回营地，等待王爷的传信。告辞，告辞。父王，您是打算用梁燕两国牵制叶子瑜吗？叶子瑜在京城，我们无法行事，就将他支走，我们才方便行动啊。都怪儿臣无能，没能拉拢叶子瑜。儿臣与秦霄打赌，从凤佩给输了，您看、嗯、如果他想要，我们送他便是。谢父王。秦霄、嗯、你说齐王什么时候造反？这我不知道，应该没那么快吧。陛下，林毅派人给秦霄送来了凤佩。什么？竟然真的送来了？你要这玉佩做什么？陛下，借你的龙佩一用。我想回家，我要回家了，拜拜。玉佩能回家？怎么没反应呢？我不说我想回家吗？好像回不去了。你要是想回云城啊，等齐王这事儿结束，我就派人送你回去。咦，嗯，这凤佩好像是假的。什么？凤佩是假的？这本是朕的事物，因为继承了皇位，所以啊，就把凤佩换成了龙佩。这凤凰尾巴不对，所以啊，我断定这是假的。林毅这个狗日的，竟然拿个假的凤佩来骗我！陛下，齐王府造反一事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，这个隐患始终要解决。与其这样，不如我逼他们一把。怎么逼？很简单，您只需要下一道旨意，就说幽州之事尚未解决，我要削去他的王位，我就不信他还坐得住。这倒是个好办法，那朕就派你去传旨，顺便把齐王一家给抄了。如此一来，齐王必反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齐王临浩办事不力，幽州之事迟迟未能解决，现朕削去齐王之位，命秦霄查抄齐王府，钦此。什么？林芷溪竟敢削去我父王皇位，还要抄没我们家家产？大胆，竟敢直呼陛下名讳！林毅，你想造反是吧？秦霄，这是你的主意吧？是又怎么样？真该死！来人！林毅，你想造反吗你？林芷溪都如此过分了，难道我还不能反抗？今日谁敢在王府放肆，死！林毅，你放肆！王爷已经回来了。本王刚刚回来，还未来得及去参见陛下。你们要干什么呀？王爷你自己看。陛下因为幽州之事要处罚本王，可是本王已经查清了此事，并且追回了钱粮。哇，王爷已经查清楚了，本王这就去面见陛下。秦公公，看来你的诡计是要落空了。没关系，多的是办法收拾。父王，林芷溪有没有为难你？他一直在用言语激我。看来林芷溪已经察觉到咱们的意图了。既然这样，咱们就直接反了吧。反是一定要反的，但是将各地的大军调到京城还有不短的时间，所以现在我们需要隐忍。不，那个秦霄实在是太可恨了，再加上他每次都给林芷溪出主意，咱们应该宰了他。嗯，传信入宫，让里面的人找机会动手。是要动用那个人了吗？还不行，这个人至关重要，不到最关键的时候不能用他。是，父王，我这就去传信。
齐王这个老奸巨猾的家伙居然把幽州的赈灾钱粮全都给朕吐出来了。那笔钱肯定就在他手里面，随时都能拿回来。他还是没准备好，不然啊，就一定趁着这次机会彻底翻脸。你可以激他一下吗？他进去把齐王围住，不让任何人进去不就得了吗？不不不，这事儿一定得从长计议。这次就一定要逼着他彻底反脸。秦霄，这青提是刚刚进贡来的，陛下特意让我拿给你尝尝。对我这么好？嗯，你不是赢了文斗吗？赏你的。哎呦，谢谢你啊。哇，你可算是醒了，幸好太医有解毒丸，不过你还是昏迷了三天三夜。这几日你一直守在我身边吗？那倒也没有，不过处理完朝政之后会过来看看你死了没有。下毒的人找到了？找到了，是个宫女，不过下毒之后她又自尽了。我跟那宫女无仇无怨，她为何要加害于我？那不用想，一定是齐王父子。你坏了他们的好事，他们又怎么会善罢甘休？他们能加害于我，定能加害于你。所以你要小心，这两日他们有什么动作吗？这两日风平浪静，他们老实得很。嗯，或许是暴风雨前的平静吧。等着他们造反的感觉，真的一点也不好。你是皇帝，就要忍受常人不能忍受的事情。对了，你对外宣称我已经死了，并且找到了凶手，要为我报仇。你这是要逼着他们造反？我只是加快他们的脚步而已嘛。对了，这是你的房间吧？这是朕的寝宫，你说呢？既然在寝宫里，是不是应该做一些夫妻之间该做的事情？我看呢，你还是中毒不够深。陛下，边军禀报，梁国和燕国的大军已向我国发出了战书，要与我们决战。梁燕两国要攻打我大华？不是梁燕两国要攻打大华，而是齐王父子要造反呢。玉英，边境情况如何？回陛下，兵部没有最新情报。楼兰王已经出发了吗？楼兰王已两日之前出发了。嗯，那就快了。什么快？楼兰王走了，某些人就该行动了。把楼兰王派上去，这可是一份险情。这楼兰王不走，某些人不可行动。丁，你去找赵龙，让他把所有的私军全部调进皇宫之中。是，陛下。恐怕是拦不住齐王的。禁军整整两万，还挡不住齐王？你的意思是齐王豢养私兵？既然已经决定了造反，齐王定然有把握。哎，见招拆招吧。陛下，齐王已带兵打进了皇宫。总算是来了。陛下，齐王人手众多，禁军恐怕支撑不了太多时间，请陛下先行撤离。难道要我将大华拱手送给齐王吗？陛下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我们赶紧离开，等脱困之后，我们召集兵马再讨伐齐王。齐王既然已经决定谋反，他又怎么会放陛下离开呢？恐怕这皇宫内外都是齐王的人马。陛下，再不走就真的来不及了。臣愿意保护陛下，杀出皇宫。已经来不及了。那也不能在这里等死啊！陛下，你还是走吧。谁都走不掉。六叔，你果然还是狠。李三不是说过，这女人就不该做皇帝。李之心，你要是老老实实做你的朝阳公主，便不会有今日之难。大胆反贼，拿命来！
赵龙，林芷溪，你是等朕动手，还是自行了断？父王，不着急杀林芷溪，咱们先收拾了这个狗太监。你们当真以为造反能成功吗？狗太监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我们早就养了50,000死兵，现在已经全部杀尽后，你觉得我们能不能成功？如此说来，梁燕两国对付大华也是你安排的。没错，如果不让那两国向大华施压，那叶子鱼又怎会离开京城？你当真以为叶子鱼已经离开了吗？狗太监，死到临头还想吓唬我？你们还真的造反啊？这叶子鱼是你？怎么回事？没想到吧，你们是不是以为我到了边城不怕告诉我？其实我只出了京城，随后就返回了。齐王最惧怕的是你，所以他要造反的话一定会等你远离京城。你的意思是说他会想办法让我离京？没错，他肯定会这么做的，但你绝不能远走，还有你的10万大军。我倒是好说，但是这10万大军可不好赌。哎，没叫你全部藏起来，你带5万大军佯装成10万前往边城，而你则带着剩下的悄悄赶回来，藏在京城之内。好，我会安排，一旦有风吹草动，我立刻前来护驾。原来你们设下圈套让朕跳。你的5万大军已经被我消灭多半了，剩下的也都投降了，只剩下林毅和你这两个士兵了，还敢自称是朕？朕才是真命天子，当年父皇就应该将皇位传于我，而不是传给四哥，这个皇位就应该是我的。六叔，事到如今你还在做春秋大王？只要你死，这个皇帝就只有我能做。玉英，玉英，玉英，啦啦啦啦啦，玉英，对不起陛下，其实我是齐王的人，是他将我安排在你身边的，所以我让你查了，一直没有线索，我失忆也是齐王父子做的。我的命是齐王救的，我得报答他的恩情。玉英，齐王对你有恩，陛下对你就没有恩情吗？玉英，你还在等什么？快点杀了林芷溪。玉英，放了陛下，则他就得死。玉英，你没听见父皇的话吗？快杀了林芷溪。林毅，难道你就不顾你爹死活了吗？事情发展到现在这个地步，我已经顾不上谁。若是我爹死，我自会为他报仇。灵儿，你不妨，您正值壮年，若是让您当上了皇帝，儿臣我不知道要多久才能荣登大位，所以只能先牺牲我。齐王，你果真养了一个好儿子。玉英，快杀了林芷溪，这是命令。不要再往前走了。你真的要杀我？这样我就可以回去了。原来做了个梦啊。又是你？什么？你见过我？我在梦里见过你。你是要当一对龙凤玉佩吗？什么玉佩？我是来当玉镯的。你帮我看看这多少钱？我还真以为有机会穿越呢。哎，美女，你这个是仿制的，我这里不收。什么仿制的？这个就是玉的。我看你这个人就是个骗子。
老板，我要当东西。是你？你认识我？算是吧。你要当什么？这个龙配。老板，你看看我这个凤配值多少钱啊？你竟然也来了？我们认识吗？认不认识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龙凤龙配连在一起。